嗨，Hi, 大家好，我是董思成。然后现在是晚上时间，差不多八点钟左右。然后我准备完成上一次在跑男节目里面没有完成的任务，就是光盘行动。对，今天我们就准备来做这个任务。然后首先我们要问一下我们的这个我们的经纪人，因为今天晚上我是准备跟他一起吃这个晚饭，准备一起点一个外卖。今天好久没吃香菜了，吃点香菜。 好啊，那我们点一点香菜，点点什么呢？啊、oh, 不不可以说名字，sorry <laughs>。那我们吃香菜吧，咱俩就点一个肉菜，然后再点两个素菜，这样可以吗？好。我觉得他一般米饭会给很多，其实一般这种点，我觉得我们点一份，然后大家分着吃，其实就可以。好，可以吗？好。好，那我先点外卖啊，然后一会儿等饭来了以后再继续拍。 现在外卖已经到了，然后我们先把它拆开吧。好，然后我们点了总共是四道菜，一个是西红柿炒鸡蛋，娃娃菜，这是非常是花菜，米饭是点了一碗，然后因为我们点餐要这个适量，对，啊、这个米饭我觉得就咱俩分一下就行。你吃多点吧，我吃少点。行 我就开动了，肉有点点少，对我们来说这点其实比较轻松的，因为它量没有很多好，好吃哦！我们吃饭一定要节约粮食。 然后光盘行动，型的就是拍这个 vlog 的意义。我们基本都吃完了，就只剩下一些辣椒和一些。 蒜啊，这些基本的材料基本上都吃完了，包括米饭啊什么的。所以要践行按量点餐，然后节约粮食，并且光盘行动。对，就从我们现在这一刻开始吧。